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程华。前面的片段大家也看到了，我10连抽特么的屁都没抽到。调整好心态，来打一下未来2的浮游大陆。这关 BOSS 是一星山猪，这关天使敌人也特别多，直接看 BOSS 出来吧。这个山猪不光攻速快，我们还暂停不住它，好像只有无重力可以短暂暂停。至于为什么不用它第3形态，那是因为它3阶只对不死效果绝佳，而不对1星了。现在场上有2个无重力，输出还是很可观的，直接快进吧。好的，1星山猪死了，这关也是直接拿下了。那么好了，我是程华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